永春高中第五届数位学习实验班的成果发表，创意无限，同学们以 Arduino App 和动画展现自己的学习成果。以我的话，像家里面像一种一般的传统家电的话，有时候可能会因为出门然后忘记关闭，然后所以我想做的就是能够远端操控家电，这样的话即使在外面忘记关闭家电的时候，就可以直接用身边的手机或者是电脑等行动载具去控制它关闭。最困难的地方是因为这个程式是我基本上没有学过的程式，所以我得从头去看教学，然后从基本的语法到进阶的语法去一一学习，才能够撰写成功。就是因为口罩是大家的必需品，在这个疫情期间每天都要用到，那我为了要防止口罩接触到空气中的灰尘杂质以及有害悬浮粒子，我就想要设计一台口罩自动杀菌抽取器，来达到杀菌与抽取的需求。在设计的时候，我有改良过很多的方案，最终就是以我身后的这个杀菌器，这样下来差不多设计，然后改良，然后最终的成品差不多是一年的时间。在加入数位班之后，我获得了许多的新知识、新观念，然后并且加以学以致用，应用到我的专题上面，然后再到今天的成果发表展。那我未来想要朝着资讯学系的方向发展。因为大家都其实有一些人是很传统，就是很喜欢使用纸本经营实验制，那可是大家拿笔的时候就是会很害怕说进行间接接触的传染，所以我后来才想到说用这个所设计，就是和家人讨论出来的。那这个机器的实用性就是我们将笔放入以后，酒精即会进行喷洒，进行全面性的消毒，然后上面的 LCD 面板即会将入场人次增加，到时候有确诊者的时候呢，方便进行统计。我们高一的时候学到的地科内容，然后里面的内容主要是在讲太阳系里面一开始是从一个弥散的物质，然后聚集，然后由重力影响，然后让它变成一个太阳系的一个形成。因为当时我们在听这一段老师的讲解的时候，我们并没有很清楚，因为是口头上讲解，所以我们其实都有点不太听得懂。对，所以我就想说，那这个单元感觉就可以用一个故事的方式呈现给大家看。因为我们是使用 3D 绘图软体，然后我们是使用 Blender 制作，然后它是一个英文的界面，然后我们也不太会使用它，所以就是我们是从零开始学的，然后是从网络上面找一些影片来学习。永春的数位学习实验班其实是台北市第一个成立的数位学习实验班，那是在105年的时候就成立了。那我们的宗旨想的是，学生怎么样可以透过一个数位学习的方法跟这个习惯，那不是只有在做专题上面，而是它可以类推到它所有的学习的模式上。那这是学校里面的数位学习实验班，我觉得很大的一个特色。好，那今年的主题很特别，叫做 The Sky is Limit， 也就天空是有限制的。可是因为这两年因为疫情的关系，他们希望能够展现的是在这个限制之下，他们的学习是没有受限制的。好，所以今年他们主要会有三个部分的内容。好，一个是 Arduino 做出来的每一个主题，那班上有26个小孩，那一个人自己做一个主题，然后做跨域的很多主题，其实是跟我们学校愿景是有关系的，也就是能够增进社会福祉。好，所以包含现在的疫情，怎么样做一些体温的测量，还有超速，还有等等的这一个部分的主题，其实都可以帮助社会有一些好的措施，或者让人更增进幸福的这样的一个概念。好，那第二块他们做的是 APP， 那这 APP 他们就回到学生自己身上需要些什么，所以他们后来讨论做的是有关于可以增进学生学习策略的一些内容 APP， 可以帮助有需要的学生可以用那样的 APP 来促进自己的学习的成效。那第三个他们做的是动画，也就是他们把每一科里面观念比较容易卡住的或容易混淆的那个章节或者那个点，
知识节点，他们把它拉出来做成动画，那也就可以以后都会在他们的网站上面来做分享，那学生也就可以自取所需上去来帮助他有更好的一个学习。现场也展示由八位同学共同设计出的智慧滚珠机关，考验设计力与解决问题的能力。我们主要是以低频的设计为主轴，然后设计出一系列有总共有六个机关的大型机构。我们在这里学到了我们的设计思考，还有就是遇到问题的解决方法，就是像是有时候我们可能会遇到一些问题，就是机关上的问题，那我们就要先找到它问题的地方，然后再想办法去，就是看要做什么东西，再把它修正。我们这组总共八个人，然后有两位是负责设计，然后有三位是负责去制作我们的零件，然后有两位是负责我们文书的部分，然后一位是电路的设计。我们这个班还有一个特色，就是我们其实没有局限在例如说第三类组或什么类组，他们其实在原始设计的时候它就是一个跨域的概念，所以他们自己进来之后，其实他们包含有程式设计的能力之外，也有语文表达的能力，那也有所谓创客动手做，还有文艺创意的部分，所以他们每一个孩子其实就可以整合这样子的一个多元跨域的一个素养，好，来帮助他的学习或者未来他的一些发展上。那我觉得这就是新课纲的精神。那每一年他们在高二的时候，下学期都会有一个成果发表会，那也就是类似一个展场的一个概念，那所有的包含文内容的一个设计，还有场部，那还有直播，还有主题等等，这些其实都是孩子自己来自发性的分工，自己讨论去把它形塑出来的。整场成果发表会的幕前幕后，让人看到高中学子们两年来学习的成果，到场参与的家长们也很感动。整合数位应用、创客精神与文艺创意等跨领域的学习方式，数位学习实验班的同学们尽情发挥自己的想法，未来的升学之路也将朝自己喜欢的领域大步迈进。记者陈淑平台北报道。